权倾朝野的9000岁用手圆了我的洞房，看着明明还有会跟的他，我也不敢多问，直到回门。我押满门抄斩的圣旨先到了府中，我跪在9000岁面前求他高抬贵手，他却只是冷眼看着我。10年前，要不是你爹陷害我，谢家108条人命不会无辜惨死，现在不过是天道轮回，血债血偿。全家被斩首后，也想马上就一头撞死，可死牢里。娘亲拉着我的手痛哭流涕，青青，娘求你活下去，娘在奈何桥畔等你5年，这5年后你还没找到活下去的理由，就来找娘好不好？于是我忍受9000岁将我囚禁后院，日夜折磨，甚至有一次动用了慧根。我没想过我会一碰就怀，觉得孩子的到来肯定是娘亲送来的盼头。可腹中孩子7个月时，他新宠的测试江莲小产，大夫在安胎药中检查出藏红花。谢景玉不分青红皂白说是我极度谋害江莲，亲手为我喝下烈性堕胎药，将我腹中7个月的孩儿生生挖出来，给江莲的孩子陪葬。彼时距5年之期还有7天，7天后望月楼上，我站在楼顶边缘，摇摇欲坠，他却面色惨白，跪地求我别跳。谢景玉一脚踹开房门的时候，我刚给孩子的牌位上完3炷香，他死死钳住我的手，神色狠厉。宋可卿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我已经说过不要去找连连的麻烦，你却一而再再而三的挑衅，真以为我不会拿你怎么样吗？他猛地推开我，额头撞上身后的木桌，很快浮起一片红肿，可我却像感觉不到疼似的，慢慢跪在他面前，将红肿的额头磕在地上。对不起。谢景玉眸光一紧，下意识伸出了扶起我的手，可瞧见我狼狈的样子，他又立刻松开了我，像是碰过什么恶心人的东西似的，甩手背在身后。宋可卿，你又在玩什么把戏？我摇摇头，语气死一般的沉寂。没有，照顾江莲妹妹是我的职责，无论她发生了什么，我都认错。反正有关江莲的事情，他从不调查，便认定是我做的。江莲头痛，他说是我和他八字相冲。江莲脚崴了，他说是我故意在石板路上放上石子。便是2天前，江莲小产，大夫在安胎药中检查出藏红花，他也不分青红皂白，说是我极度谋害江莲，他亲手为我喝下烈性堕胎药，将我腹中7个月的孩儿生生挖出来，给江莲的孩子陪葬。4级那个未出世的孩子，从心透涌上来的悲痛让我承受不住，我咬了咬牙，才在谢景玉的面前撑住了我最后的体面。以往的经验让我知道，若是此时表现出来，他定要又怀疑我欲擒故纵，用可怜骗他。桌子上的香燃尽了，谢景玉扫了一眼，刚好见到孩子的牌位，他忽而变了脸色，径直抱起我，将我压在床上，手伸向我胸前的袋子。我闻到他颈间传来的江莲独爱的脂粉香，我抓住他的手，平静地看着他。我身子还没利索，改日吧。谢景玉先是一愣，而后上下打量我，脸上涌起莫大的嘲讽。他凑近了，在我耳边低语：宋可卿，除了这副身子，你还有什么价值？一股寒意直逼心头。谢景玉不顾我颤抖的身体，撕碎我身上最后的衣服，床边的罗帐落下，晦暗不明的烛光摇曳，谢景玉不沾任何情欲的脸倒映在我麻木流泪的眼中。我无法否认，我爱谢景玉，他是惊艳了我整个年少的少年郎，是我跪在父母房前3天3夜也要执意嫁给的如意郎君。可我又不能不恨他，他以身骗我入局，只为送我全家入狱，亲自监斩父母在内的宋家上下100余口。他将我囚禁后宅5年，日日夜夜羞辱折磨。我不是没有想过去死，可5年前的死牢里，娘亲拉着我的手痛哭流涕。她说：青青，娘只求你无论如何也要活下去，娘在奈何桥畔等你5年，若5年后你还没找到活下去的理由，你就来找娘。娘亲想用5年之约让我找到活下去的希望，甚至孩子的到来，我都以为是娘亲送来的盼头。可这份微薄的光，终究还是被谢景玉狠心掐灭。如今距离5年之期还有5天。第2天醒来时，谢景玉一反常态的没有直接离开，他换来2个丫鬟，其中一个手里还端着难闻的汤药。宋可卿，上次那的孩子本就是意外，你应该清楚，那根本不配怀上我谢家的孩子。谢景玉说的对，我的确不配怀上他的孩子。我的父亲是害他谢家108口无辜枉死的凶手。如果不是7个月前谢景玉在谢家忌日时喝得酩酊大醉，我也不会意外怀上他的孩子。可那天醉酒后的他抱着我，突然哭了。谢家抄家时，我弟弟不过3岁，被拖往刑场，人头落地。我妹妹还有3天就要嫁给他的如意郎君，可因为你父亲的陷害，他在牢中被狱卒凌辱，绝望自尽。如果不是我自小被寄养寺庙，苟且偷生，我谢家这辈子都要承受江南百姓的唾弃，往后的100年千载都会承受不白之冤。宋可卿，我不该恨你吗？可是青青，我又该怎么办？我心里清楚，谢景玉和我一样，爱着也恨着，我和他之间只能是无法解不开的死结。我垂下眼，双手接过药碗，将避子汤一饮而尽，一颗糖落在我身上，是我最爱的城东果子铺的糖果。谢景玉从前最爱买来送我，哪怕要排2个时辰的队伍。我捏着那颗糖，眼眶突然酸涩。他总是这样，总在我心如死灰的时候，漫不经心地点一盏灯，然后吹灭，再点燃，再吹灭，如此反复，叫我活着痛苦，死也死不痛快。藏在袖子里的手攥紧，我想说什么，可抬眼却只看到谢景玉离开的背影，伺候的2个丫鬟交头接耳。一个仇人的女儿，真不知道大人把她养在府里到底为的什么。如果是我，早就把她杀了剐了，居然还好吃好喝的供着她当夫人。他们毫不掩饰话中的讥讽，摆明了就是说给我听。丫鬟走后，偌大的房间除了桌上孩子的牌位，又剩下我一人。余后几天，我都没有见到
谢景玉，府中下人说江莲感染风寒，头疼欲裂，谢景玉一直陪在身边，悉心照料。5年之期的最后一天，谢府的管家推开我的房门，侧夫人要在后花园种梅花，侧夫人吩咐要你去把花园的土全翻一遍。我猛地抬头，后花园，那是我埋葬孩子尸首的地方。我踉跄着赶到后花园的时候，江莲已经指挥府里的下人将花园半数的土地翻开。停下，你们都停下！我不顾形象的大喊，可下人都知道我在府里的地位，根本不听我的话。我冲到江莲面前，让他们停下，赶紧停下！江莲摆摆手，示意身边的侍卫将我拉开。他一边摆弄着手上的珠串，一边轻笑：一个贱种，哪里配葬在千岁府的后花园？正好天寒地冻，那些林中的畜生找不到吃食，等挖到小贱种丢到林中，也算积德行善。我听着说辞，怒自欲裂，手上也不知哪来的力气，竟冲破2个侍卫的束缚，扯住江莲的衣领。江莲，你害我孩子，我杀了你！我拔下头上的木钗，对着江莲的脖颈狠狠刺去，木钗划破江莲细嫩的皮肤，一只大手从身后推开我，我撞上身后的石头，瞬间数把刀剑抵在我的脖子上。江莲受到惊吓，缩在谢景玉怀中小声哭泣。景玉，还好你来得及时，不然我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谢景玉眉头紧皱，却盯着我一言不发。我顾不得和他的仇怨，冲着他的方向哀求：谢景玉，求你让他们停下！你要怎么惩罚我，我都接受。可那是我的孩子，谢景玉，他是我们的孩子啊！我无视抵在脖间的利剑，一步步爬过去，跪在谢景玉面前。我拽着他的裤脚，声音嘶哑难听：他是个男孩，谢景玉，他再也学不会骑马射箭了。过往的无数夜里，谢景玉亲吻着我的头发，在我耳边低语：青青，等我们有了孩子，如果是男孩，我来教他骑马射箭；如果是女孩，就由你来教他诗词歌赋。可现在，我们的孩子连看这个世界一眼的机会都没有。谢景玉也想到了那时，瞳孔骤然一缩，他下意识看向狼藉的后花园，低垂着的脸上神色晦暗不清。江莲察觉出谢景玉的犹豫，他掏出手帕擦着眼泪：景玉，昨日大事来看，说我无辜头痛，是家中埋死因所致，是我不懂事，只顾自己，没考虑姐姐的感受。如果姐姐实在不舍，我也能继续受着。江莲说的话，我全然没有听进去，我只看到下人在花园挖出红色的襁褓，刺目的红叫我的眼泪再次落下。我急切地拉着谢景玉：谢景玉，只要你放过孩子，我愿意放弃正室的位子，把他让给江莲。正室的位子？谢景玉眉头紧皱，随即眼底掀起惊涛骇浪，他咬牙切齿：宋可卿，谢夫人的名号就让你这么厌恶吗？我跪着，哭得说不出话。他薄唇紧抿，面色铁青，倏儿大笑出声：你真是好样的，死因不详，徒留千岁府，只会带来灾祸。来人，取些桃木枝。谢景玉闭上双眼，藏住眼底的猩红，一字一顿：就地焚烧。最后4个字重重砸在我的心头，我像是失了全部力气，只愣愣地看着眼前这个熟悉又陌生的男人。熊熊烈火燃起，孩子连同襁褓被扔进大火中，我嘶吼着冲向火光，可层层侍卫将我拦住，他们将我摁在地上，我便食指抓着地面，挣扎着往前爬。很快，地面划出一道蜿蜒的血迹，可我什么都感受不到，我的眼中只剩下漫天的火光，它包裹着我的孩子，一点一点熄灭。压着我的侍卫终于放开我，我狼狈地扑到灰烬前，将燃着火星的余烬抓进手中，血水混着烧焦的味道流出。孩子，我的孩子！谢景玉眉头紧皱，上前抓住我的手，颤声怒吼：宋可卿，你疯了！我通红着双眼看他，字字泣血。即便是十恶不赦的罪犯，最多也是处以极刑，可他是你的孩子，你将他挫骨扬灰，夺去他投胎转世的机会。谢景玉，你就这么恨我，你还要我怎么活？心中情绪翻涌，我面色一红，一口鲜血喷出，软软倒在地上。我仿佛做了很久的梦，梦里走马观花，谢景玉拉着我的手，说会一辈子对我好，一辈子爱我，呵护我。也许是情话太甜蜜，叫我也知道这是一场梦。我睁开眼，熟悉的房间，谢景玉趴在我的床边，他眉头紧皱着，口中呢喃着：不要离开我，青青。他猛地惊醒，额头上的冷汗滴落，大口大口喘着粗气，可与我视线相对，他又很快收拾好情绪，哑着嗓子问了句：醒了？我攥住他的袖子：谢景玉，孩子呢？恍惚间，我从谢景玉的眼睛里看到一丝转瞬即逝的惶恐，可他只是撇开我的手，背对着我：孩子的骨灰已经随风扬了，以后你不要再提起，也不要再说什么让出夫人位子这种话。我谢景玉的夫人是谁，只能由我决定，你也不行。他说话的语气冰冷，如同窗外呼啸的冷风，叫我心中涌起止不住的悲凉与绝望。我嘶哑着嗓子问他：谢景玉，5年了，我们彼此折磨，不觉得累吗？谢景玉垂在身侧的手猛地攥成拳，他转身看我，眼底羞恼之余，还掺杂着几分痛苦。喂，宋可卿，你凭什么觉得累？谢景玉钳住我的下巴，手心颤抖，一双眼流露出痛苦与挣扎。从你爹把罪责推到我爹身上的时候，你就该知道，这辈子我们的结局只能是……他红着眼，一字一顿：不死不休。话落，谢景玉闭上双眼，他看也不看我，纷纷离开。我趴在床上，神情麻木，竟是连一滴泪都哭不出。不死不休嘛，我想，也许真的是时候了。我唯一拥有的东西，只有这条命了。我穿上鞋子，走出千岁府，我浑浑噩噩地走在街上。从9000岁府到望月楼的路不远，也就1炷香的时间。今天不知是什么日子，家户户门口挂着红灯笼。我在一片热闹中登上望月楼，头顶明月高悬，高处不胜寒，侧
曾经谢景玉站在这里向我许诺一生一世一双人，可后来情疏缘浅，爱不得恨不得。我怪不了谢景玉，也不能怪父亲，我不知道究竟该怪谁，也不知道谁该为现在的不堪负责。可不知怎地，街上方才的热闹被巡逻的官兵驱散了，像是在找什么人。我站在高楼之上，听不真切，只隐隐约约听到了9000岁的名字，许是江莲又和谢景玉闹了什么别扭吧。不过这跟我也没什么关系了。我跨过半米高的围栏，张开双臂，纵身跃下。突然，谢景玉的身影出现在台阶上，他眼中满是惊恐，嘴巴一张一合的向我跑来。我听不清他在说什么，可我冲着他笑了。谢景玉，再见了。谢景玉赶到望月楼的时候，我坐在楼顶边缘，双脚悬空。我抬头看着漫天繁星。从前娘告诉我，人死了会变成天上的星星，只是不知道这些星星里哪颗是娘亲，哪颗是孩子。等我死了，又会不会陪在他们身边？谢景玉猩红着眼看我，他眼底翻滚着怒火，还有再也藏不住的恐惧。宋可卿，你真是好手段，竟然用死来威胁我，不想惹怒我就赶紧过来。我呆滞的双眸缓缓转向他。谢景玉，从5年前开始，我怨恨的喊过他，祈求的喊过他，却从来没有像现在一样这么平静的喊他。许是快要死了，所有的爱啊恨啊都不重要了。我没有想威胁你，这段日子我想了，我们两个注定就是怨侣，互相折磨，你不快乐，我也不快乐，何必呢？谢景玉嘴唇微颤，一双手在袖中狠狠攥成拳。快不快乐不是你说了算，你的债还没还清，凭什么死？我一怔，侧过脸，继续看头顶的星星。还不清了，我不奢求你能原谅我，谢景玉，看在我爱了你10年的份上，你放过我好吗？冷风将这句轻飘飘的话传进谢景玉的耳朵，他心头一震，他看着我死寂的双眼，终于明白我不是在开玩笑。谢景玉话中的颤音越发明显，身体控制不住向我靠近。宋可卿，你不能死，你难道不想知道我们的孩子葬在哪儿吗？见我的身体越发往楼外探去，他终于忍不住搬出孩子这份法宝。果然，我的动作一顿，重新看向他，我看着他紧张的一张脸，又想起那日他换人搬来桃木枝的绝情，我凄惨一笑。谢景玉，你知道吗？天底下没有哪个父亲会亲手杀死自己的孩子，也没有哪个父亲会把自己的孩子挫骨扬灰。我想，若孩子泉下有知，也一定不会要这样的父亲。谢景玉双眼通红，他此刻什么仪态风度都不在意，他哀求地看着我。是我的错，我不该把这份恨意加在孩子身上。青青，不要跳，不要跳好不好？我摇摇头，撑着身子往脚下看。谢景玉，我真的太累了，我们之间就这样吧。话落，我毫不犹豫跳下望月楼。我和谢景玉相识于怀政36年，那年正值我及笄，娘亲携我去京外的万安寺祈福。庄严肃穆的大厅，我摇出竹筒里的签子递给方丈，方丈接过，却只留一声叹息。娘亲一颗心提起，忙向方丈追问。方丈一双苍老的眼睛看着我，口中的话着实深奥，我听得无趣，便偷偷溜出去，跑到后山。万安寺的后山享有桃花海的美名，初春时节，桃花竞相开放。我快乐地在花海中游玩，不小心撞上在此地静心的谢景玉。他一身白衣，高坐在桃花树上，一只纤长的手将花枝抬起，露出桃花后俊美的脸。一阵风起，吹起了漫山遍野的桃花。我愣愣地看着树上的谢景玉，分不清究竟是桃花迷了我的眼，还是谢景玉撞进了我的心。总之，我不可自拔地爱上了谢景玉。那天下了山，我坐在轿子里挽着娘亲的手，一如情窦初开的小姑娘，说自己有了欢喜的人。我没有直接说喜欢，只说欢喜，只一眼瞧见就觉得欢喜的人，也一定是喜欢的人。可娘亲却突然变了脸色，她拉着我的手说不可。但长辈的阻挠怎抵得过少女的坚持？我总会趁父母不注意，偷偷跑到万安寺的后山找谢景玉。我看他读书，听他弹琴，他的一举一动，在我心里都是顶级的好。怀政39年，谢景玉成了皇帝身边的心腹。金銮殿上，他向皇帝求来一纸赐婚，我开心极了，想着终于可以嫁给心爱之人。可娘亲却在一个夜里流干了眼泪，她自知无法改变既定的事实，只能借着烛光为我赶制出嫁的嫁衣。出嫁那日，谢景玉骑着高头大马前来接亲，我在摇摇晃晃的喜轿中透过缝隙看他，觉得前18年的人生从未有像现在一样满足。余后2年，我和他像寻常夫妻一般过着恩爱甜蜜的日子，他作画舞剑，我作诗旦曲，那是一段极好的时光。好到后来，我与他互为仇敌，无数个夜里回忆起，也能泪湿枕头。婚后第3年，也就是怀政41年，谢景玉青云直上，坐上9000岁的位子。诏书抵达的下一刻，谢景玉一身丧服，跪上金銮殿。那时我才知道，谢景玉是当年满门抄斩的谢知府之子。当年江南水患，百姓流离失所，谢父奉命赈灾，10万石接济粮运到江南，变成了掺杂泥沙的糙粮。此事传到京都，龙颜大怒，从中做了手脚的父亲为洗清嫌疑，推出谢府做替罪羔羊。万安寺后山的偶遇，也是他早就设好的圈套。谢家108条人命，无辜枉死断头台。谢景玉坐在精心挑选的桃花树上，等着我一步一步跳进牢笼，身体重重坠落，鲜血从我的鼻腔嘴巴里流出。我看到漫天的繁星，也看到谢景玉焦急的脸，一切都结束了。可令我没想到的是，我没有死。望月楼高数10米，距离顶高10米的地方延伸出一个露台，我摔在露台上，身体的5脏6腑受损，却没有死。我被谢景玉带回家，他求来太医为我诊治。等太医的间隙，他看着床榻上呼吸微弱的我浑身鲜血，他甚至忘了是怎么把我抱回的家，只记得我躺在他的怀中，像一只破碎却可以随时消失的蝴蝶。太医提着药箱匆匆走进房间，一块块血色的布和着血水堆积。谢景玉眼
底充满血丝，眉头从刚才就没有松开过。江莲裹着披风进到屋子，他眼底分明有莫大的欣喜，他恨不得我就此死去。好在谢景玉心里的位置一扫而空，这样他就可以坐上正式的位子，以后他生的孩子就是嫡子。江莲乃京中官员家的庶女，她深知嫡庶二字是孩子出生到死亡都无法逾越的鸿沟，所以她狠心流掉自己的孩子，以此来栽赃嫁祸我。可令她诧异的是，谢景玉竟然连调查都不调查，就将罪名安插在了我的头上。他想，尽管谢景玉不愿将正式的位子给他，但心底依旧是爱他的，所以他柔弱地拉住谢景玉的手，小声啜泣：“景玉，姐姐吉人自有天相，一定会没事的。”谢景玉动也没动，他瞪着通红的眼。哥，江莲以为自己听错了，他依旧紧紧拉着他的手。景玉，别难过了，我让你滚！谢景玉怒气冲冲甩开他的手，以后这个院子你不许再踏进一步。江莲踉跄几步，摔到地上，他难以置信地看着谢景玉。大人，谢婶不知做错了什么，忍您发这么大火，姐姐出了事，谢婶心里一样着急，可再着急也要照顾好自己的身子，不是吗？江莲脸上流下2行泪，满眼都是被误会的苦楚。谢景玉面色铁青，他冷眼看着江莲，有些话我以为点到了你就能听明白，可我高估了你的聪明。你真以为我不知道你肚子里的孩子是怎么没的吗？江莲面色骤然苍白，语气慌张。大人，谢婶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这其中一定有什么误会，你听妾身解释。江莲连跪带爬到谢景玉脚下，若被谢景玉一脚踹开。我纵容你拿孩子诬陷青青，是我做过最后悔的一件事。他看向屋外，来人，把侧夫人押下去，关在院中反省，没有我的允许不能出来。几个侍卫跑进来，架起地上的江莲。江莲衣服凌乱，脸上满是泪痕。不，景玉，大人，你不能这么对我。景玉，尽管江莲狼狈哭喊，可她依旧被侍卫拖了下去。谢景玉看着门外的茫茫夜色，又看向里屋紧闭的房门。青青，就算是恨我，也给我一个悔过的机会，好吗？千岁府的灯笼亮了一整夜，太医出来的时候，胸口的官服都浸着血色。谢景玉慌忙迎上去问王太医，我夫人要不要紧？怎么样？他的声音都在颤抖。里屋的门开着，他硬是不敢往里看一眼，害怕看到让自己难以接受的画面。太医沉声回答：夫人的命是救回来了，可是……谢景玉闻言，原本燃起希望的脸骤然沉下去。可是什么？夫人的求生欲望不是很强，能不能醒就看夫人的造化了。太医长叹一口气，领着药童颤巍巍离开。谢景玉呆愣在原地，他守着敞开的门，站了很久，都没敢往里踏进一步，直到身后的管家送来早膳，谢景玉才如同无魂般走进屋子，走到我的床前。我安安静静地躺在床上，面色惨白，胸口却有规律的起伏。他搬来凳子坐在我旁边，拉住我的手。青青，他的声音沙哑难听。王太医一定是在骗我，你这么坚强，怎么可能失去求生的欲望呢？话落，谢景玉一怔，随即笑出眼泪，以为自己嫁的良人，可相遇是假，恩爱是假。枕边人掰着他的头，让他亲眼看着父母人头落地。这一切只因那年谢家斩首。谢景玉即便躲在角落，仍被108人的鲜血溅湿衣摆。父母双死，爱人变成仇人，他无数次想去死，可因为一句赔罪，他苦苦煎熬5年。他看着自己的夫君身边莺莺燕燕环绕，夜夜在躺在身下忍受屈辱。好不容易有了孩子，他终于重燃希望，拿起针线给孩子缝制衣衫，燃红色的绣花襁褓却裹着孩子埋葬进冰天雪地。他还要亲眼看着自己的孩子被一点一点烧成灰烬，却无力阻拦。我怎么可能失去求生的欲望？我怎么不可能失去求生的欲望？这5年已经是我死死撑着的最长时限了。谢景玉拉着我的手，终于抛开一切，垂泪痛哭。青青，求你醒过来，我错了，是我混账，我畜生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醒过来，青青。可他的道歉我一句都没听见，我还是安静地躺在床上，像睡着了一样。接下来的日子，谢景玉向朝中告了假，日日陪在我身边。他抱着我看窗外绽放的梅花，和我畅想等春天来临的时候带我去郊外放纸鸢。他一步一叩首，拜上万安寺，向我求来开了光的护身符，郑重挂在我胸前。他也亲自拿刻刀，在牌位上刻上孩子的名字。他说：青青，孩子的骨灰被我埋在祠堂前的树下，我给孩子取了个名字，叫谢以安，小名安安。青青，快些醒过来吧。他就这样不知疲倦地和我说着话，许是他的真心真的感动了上天。辞旧迎新的年30，我在床上悠悠转醒，见我醒来，谢景玉先是愣在原地，难以置信，而后才使劲揉着眼，扑到我面前。青青，你醒了。我神色淡然的点头。其实昏迷的这段时间，我并非对外界毫无感知，谢景玉为我做的事，我多少都知道。可我正如我之前所说，一切都太晚了。我醒来的事情让谢景玉很高兴，他嚷嚷着过几日要去万安寺还愿，还亲自下厨包了一顿饺子。尚书府的下人早已换了一批，他们虽然不说什么，可红着的眼能证明，所有人都明白，我醒来不过是回光返照。谢景玉也许真的没发现，又或者不想发现我越发苍白的脸色，被谢景玉扶着坐起来吃了2个饺子。爆竹声接二连三的响起，我悠悠地看着窗外的烟花。初一已至，我和谢景玉已经第11年，我的身体越发虚弱，我又开始断断续续陷入昏迷。谢景玉每天早上起床时，都要将手指放在我的鼻下试探呼吸，待感觉到我微弱的呼吸，他才松下一口气。可这样下去根本不是办法，他又进宫求太医，但太医一番诊治，皆叹气摇头。谢景玉每日都要抱着我哭，他不得不承认，这次我是真的要离开他了。正月初7的早上，谢景玉在床边为我作画，我盯着黑漆漆的床顶，突然和他说：谢景玉，我看到我娘了。谢景玉手中的画笔一顿，抽了抽鼻子，
压着哭腔啊了一声。他还带着我的孩子。是县里，娘亲还是6年前的样子。她穿着一身素雅的衣服，手中拉着一个瞧起来2、3岁的小男孩。小男孩穿着红肚兜，头顶扎着2个小揪揪。他喊我娘亲，我的眼神渐渐涣散，嘴角露出微笑。谢景玉，如果有下辈子，就别见了。谢景玉手中的画笔还是落在了地上，窗外又下了雪。那年万安寺的大厅，我甩出的竹签上只有一句话，我这一生也的确应了那句话：此恨绵绵无绝期，晚安。